网络世界呀，瞬息万变，今天还是热点，明天可能就凉了。我前段时间发布了一个视频，就谷歌和澳洲政府关于新闻立法之间的纠葛，谈了一下我的个人观点结果在评论区就被 diss 了，说我炒冷饭。因为那件事情过去了可能1-2个月，然后我的视频才发表出来。后来呢，我自己也总结了一下，虽然说那个视频我自己觉得还是比较有价值的，因为我谈的是一些比较客观的看法，但是它确实是在那个事件发生之后我才发表的，所以说难免会给人造成我在炒冷饭这样的感觉这件事情也让我深刻的意识到了互联网世界它的记忆真的是非常短暂。热点之所以是热点，就是因为它发生在当时当地当下，你必须要在那个时间点去发表你的看法，才有可能成为追踪热点的一部分。本来我也录了一期关于 Clubhouse 的，但是因为迟迟没有剪辑出来，最终过了那个热点的时期，所以说那个视频也被我雪藏了。那今天呢，我想给大家推荐几个你在海外追踪热点、把握时事趋势的几个工具或者方法。追踪热点呢，对于说你要运营社交媒体、创作内容或者说 SEO 来说都是有帮助的。同时呢，你也可以根据追踪热点来把握一下时代的脉搏，说不定哪天你就发现了一个100万的商机呢。大家好，我是 Zoe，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在这个频道里面呢，我会分享有关网络营销、网络创业以及个人品牌相关的信息。如果大家对这样的话题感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下次的更新了。我要给大家推荐的第一个工具呢，叫做 Google Trends。谷歌搜索 Google Trends， 我们就可以来到谷歌 Trend 的这样的一个界面啦。在这个界面里面呢，我们可以就是探索各种各样的话题或者说关键词它们的热度。比如说我可以输入cupcakes，看看对于这个关键词它的热度在过去12个月澳大利亚这个地区来说是怎样的。然后在澳大利亚本土呢，不同的 state 区域间对于这个词它的感兴趣的程度是多少。100呢，说明它的感兴趣程度是最高的，然后依次往下最高的是 South Australia， 然后 Western Australia、Victoria等等等等，然后相关的一些话题有哪些，以及相关的一些搜索词有哪些。那我们还可以点击着左上方的这个3条横线，看看 trending searches。 这个呢，就是从更大的范围来看，就是在澳大利亚这个国家每一天它的 search trends 就是搜索的热度有哪些词是最搜索的最多的，最热门的一些话题。或者说我们也可以选择不同的其他的国家，根据你自己的一个研究的一个兴趣。然后我们还可以选择 year in search， 这个呢就是说它每一年它都会出这样的一个报告，就是在各个领域各个不同的比如说 sport、loss and global public figures， 就这些领域的中间有哪些词是搜索热度最高的词。我们可以看到在 global public figure 这里Joe Biden 是第一位的美国总统，然后接下来的这些 Kim Jong Un 北韩的总统，接下来这几位我都不认识， Tom Hanks 认识然后大家可以去看详细的报告，然后可以搜索不同的一些 topic 来了解他们的一个热度。你也可以比如说我们可以对比，怎么对比呢？我们选择explore， 输入比如说苹果对比Microsoft， 然后对比一下这两个品牌之间的一个热度的一个比较。我们可以看到苹果远远超出了这个 Microsoft。当然这个搜索很有可能包含了就是喜欢吃苹果这个水果的人，那我们可以把它改成比如说Mac， 看看这个对比是什么。我们依然可以看到，哪怕是苹果的一个产品系列 Mac， 它的搜索量、它的搜索兴趣都要高于 Microsoft 本身的这个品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不同的区域对于Mac
对于 Microsoft 兴趣的分布。可以看到，比如说澳洲啊，像北美啊，然后包括俄罗斯、欧洲这块，对于Mac 的兴趣是比较高的。那 Microsoft 则是，比如说在非洲Brazil 南美，然后印度这些区域，它的兴趣是超出了 Mac 的。就你可以看出一个品牌在不同区域上面的一个兴趣程度，等等等等，可以做很多调查，然后也可以了解当下的一个实时的一个 trending searches， 这就是 Google Trends。那我要给大家推荐的第二个工具呢，叫做 Answer the Public。Answer the Public 呢，其实也是做 SEO 比较常用到的一个工具，就是帮助我们探寻一些人们在搜索一些词的时候常常使用的一些问题呀，或者说相关的搜索词啊等等。给大家示范一下，比如说这个地区我们就选择澳洲澳大利亚，然后输入 Mother's Day， 然后就输入一个你感兴趣的、你想追踪的话题，然后点击 Search， 然后看看它给了你这样的一些数据。这个是免费的一个版本，免费的版本它其实也给予了你很多数据。那这里首先我们看到的就是关于 Mother's Day 的一些问题，这里的问题包括各个形式的问题方式，比如说 who, why, will, which, where, are, when, how, can 哒哒哒哒哒。然后就是比如说why Mother's Day is important, why Mother's Day is in May 哒哒哒哒哒。然后这里 how Mother's Day came about, how Mother's Day get started 等等等等，就是各种各样的话题你可以就是作为参考。比如说你要写一个关于 Mother's Day 的文章，或者说出一期关于 Mother's Day 的视频，你就可以在这里来探寻一下人们在谈到 Mother's Day 这个话题的时候最常问到的一些话题是什么很多话题可能你想到了，但是也有很多你可能根本都想不到。接下来是它是根据不同的形式分类，这里就是比如说根据 is, can, for, to, without, with, near 等等。比如说 can Mother's Day watering can craft， 这个是关于礼物的吧然后等等等等。Mother's Day without your child 等等等等，就是可能你有一些比较独特的一些故事的角度你可以挖掘的。然后接下来它有就是 comparisons， 就是各种比较，比如说 Mother's Day versus Father's Day spending， 就是人们在母亲节和父亲节分别花多少钱可以做这样一个比较。就比如说如果你是一个 financial， 就是关于理财这方面的一个内容平台，然后你在撰写 Mother's Day 的内容的时候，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角度，就是说对比起父亲节来说，母亲节的花费是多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区别等等等等，就很有意思，就是有很多不同的角度可供你参考。然后接下来它就是这个就是关于一个 alphabets 的一个排列，就是根据 ABCDE， 然后有关 Mother's Day 的各种词语它都给你列上了。比如说 A 的就是 Mother's Day Australia activities Adelaide afternoon tea， 如果是 B 的话就是 Mother's Day brunch breakfast 等等等等，就是也有很多 idea。 比如说你要搞一个活动你就可以比如说以 brunch 为一个角度来搞一个 Mother's Day brunch 的活动来号召你的粉丝呀，或者说你的一个用户群体呀来参加这样的一个活动。这就是 Answer the Public 它还有一个付费的版本，付费版本有更多的一些选择但是我觉得免费的版本它功能其实也是还不错的，只不过你每天有比较限量的搜索，好像你只能搜3次。这就是 Answer the Public。 第三个给大家推荐的工具呢叫做 Twitter。Twitter 呢也是一个它实时性非常强的这样一个平台就是基本上说你发生了什么事情，基本上都有人在 Twitter 上发表一些 tweet， 然后你就能够了解当时的一个情况尤其是美国使用 Twitter 比较多。那 Twitter 上怎么去了解热点呢？比如说我们可以在 Twitter 的界面上最右方有一个 What's Happening， 然后这里就是其实给予了你在当天来说对于你所处的地区比较热点的话题有哪些。
像我目前这个界面上给予我的就是关于维州的一个新冠疫情的更新，以及这个是一个广告然后 Trending in Australia 这里可以看到 Elon 就是 Elon Musk。他现在应该是全球的热点话题吧，把那个比特币推向高潮，又把它贬低到地狱。这里 Trending in Australia 又有一个 Jervis Bay， 这个应该也是和这个维州疫情相关的。这个今天是和疫情比较相关的。在没有疫情的时候，你可以发现一些就是大家感兴趣的一些话题，就是被 Twitter 上的数据总结出来。大家讨论的最多的、最关心的话题，这就是你可以在 Twitter 上进行一个实时跟踪的这样的一个方法。或者说呢，如果你对特定的话题感兴趣，你也可以 search， 就你可以输入，比如说然后你就可以看到人们发表的一些关于这个地区的一些tweet， 或者说比特币。就是人们发出的有关比特币的各种 tweet， 这就是在 Twitter 上如何去跟踪时事热点话题的一个方法。第4个给大家推荐的工具呢，叫做 BuzzFeed。BuzzFeed 这个平台呢，其实是以娱乐信息为出名的，所以说在上面追踪热点可能都是一些娱乐性比较强的，或者说你可以在上面看看有哪些名人啊。或者说有哪些搞笑的事件呢引起了人们的注意，或者说有哪些笑点拨动了人们的神经你就可以在这里看到。比如说我点击 BuzzFeed， 然后这里有一个红色的往上的按钮，这个就是一个 Trending 的按钮，点击它我们就来到它的这个 Trending 的页面，就可以看到各种在当时最受欢迎的一些话题、一些文章，我们也可以看看现在的年轻人他们感兴趣的内容是什么。或者说，如果你在做社交媒体的时候，你也可以，比如说引用其中的一些，比如说爆点笑点等等等等。这就是BuzzFeed。最后给大家推荐的这个工具呢，叫做 Reddit。Reddit 这个平台一开始的时候呢是比较小众的这样一个平台，但是这几年呢变得越来越就是更多人使用。我个人就是在比如说我有一些特别需要问的问题，关于比如说理财或者说生活方面的一些问题，然后 Reddit 上面都会给我一些很好的建议。Reddit 它是一个涉度非常广的一个社区，里面有很多 subreddit， 比如说我在里面加入了很多关于 marketing 的这样的一个subreddits， 然后如果你对什么样的话题感兴趣，你也可以加入它。那在 Reddit 上面，它有一个trending 的一个，也是一个你可以查询，就是比较 popular 的话题，就是在它的右上方，你点击这个往斜上方的这个按钮，它给你暗示的这是 popular， 也就是在 Reddit 这个平台上面最近最流行的一些话题是什么？那在这上面呢，你也可以选择国家，可以选择比如说 top 还是 new。当然，你也可以通过搜索来搜寻到关于你感兴趣的那件事情，然后这个社区的人是怎么看待、怎么讨论的，然后看看他们的一些看法，诸如此类的。好的，这就是Reddit 这个平台。好的，以上就是给大家推荐的几个追踪时事热点、把握时代潮流的工具，希望能够对你有帮助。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订阅并分享，这样 YouTube 就会记住你的喜好，并给你推送更多的干货啦。想收到我更多的更新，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在我下次更新之前呢，你也可以在这里观看我往期的视频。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吧。